什么时候看过羚羊配拆搭对搭？王子文。私底下最真实的反应全部呈现在镜头前。这期间选手刚各自归队回国训集合，边斗嘴打三对三，气氛超欢乐。恢复跟乐趣之间，然后两个并行，因为一开始如果就正常练的话其实蛮累的。黄金双打羚羊配冬奥摘金后陷入两年低潮，终于在七月底日本公开赛封王，打破外界质疑，一吐怨气，也对亚运赛事更有信心。不要说决赛连四强都没有，我就觉得其实蛮辛苦的啊，对我们这个组合来讲算是在争取奥运资格上面算蛮重要的一个里程碑。冠军那个当下那一吼，我觉得吼出了很多我自己的郁闷，然后跟一些就是狱卒的气吧。因为现在是非常时期嘛，就奥运积分再加上各个比赛都一直来，所以你也不能说因为这个伤势就让自己的一些比赛都停掉。不过两人身上都有伤，先用贴扎 hold 住，和伤势共处，避免恶化。亚运目标一场一场来，男单有一哥周天成领军，羽球王子王子维练习状态也越来越稳。很多年轻的都起来了，我觉得现在每一场都不是这么的好打。其实今年初表现的也不是这么理想，对，但是我觉得后来的比赛我自己状况是有慢慢找回来。被打到会很痛，没被打到听声音也知道一定很痛。一解球威不是盖的，戴资颖已经发出退休宣言，最后一次亚运将挑战赛事第一位女单金牌卫冕。另外教练还看好这对混双组合。决赛内战胜出，叶红卫和李嘉欣才搭二十个月就拿生涯首面世大运金牌，但其实两人曾经不对盘。因为在场上，其实我比较爱碎念，他会觉得说我没有给他回应，然后好像我没有在听，或是我没有在做，所以他就一直讲一直讲，就是我讲我的，他听他的就好了，他不用回答我没关系。但是我们就变成说我们在场下至少就是他有听进去，我们就有办法去做讨论跟改变。初期会冷战，各打各的，彼此磨合才找到平衡点。现在简单几个字就能良好沟通，回到正轨。金牌搭档将再发挥默契，出征杭州亚运。